各位全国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再度收看操盘高手，我是高宪荣。好，我们看到台北股市，还记得上个礼拜四我们提醒大家，就技术面上来看，大盘到这个地方技术面已经有转弱的讯号出现，那也提醒大家指数的压力接下来要小心在哪里，在8750的一个位置。好，原本7月9号的低点是支撑，接下来这个大盘弹到这里就会转为压力了。那结果呢，看到是不是这样的状况，大盘指数上个礼拜四提醒大家转弱的讯号出现，注意8750的压力之后，礼拜五指数高点来到多少？8740。礼拜一高点来到多少？8757。就来到8750的高点附近之后呢，接下来连跌两天，礼拜三今天指数又跌了35点下来。那指数连跌两天下来之后，大盘下一步该怎么去做观察，我们待会再来跟大家做说明。重点一开始我想要先跟大家谈一谈几个重点结构里面的指标股。那第一个先来谈到生技股的部分，因为今天大盘在跌，大家会发现哎呀，生技股好像非常强，会有很多投顾老师在告诉你什么，告诉你说现在民进党的总统参选人蔡英文在昨天已经发表了所谓亚太生技医药研发产业中心的一个政策，那言下之意就是告诉大家，希望呢能够透过所谓的生技的研发来推动未来国家的一个发展。好，那当然一个国家的一个总统候选人能够提出所谓的一个政策，来想要对国家的一个经济有发展，这是一个好事情。可是问题在，那我们要不要这样子哇，跟着一鼓作气跳进去买生技股呢？好，我常常跟投资朋友讲一句话，我不会把我做股票好赚钱的希望放在那些政治人物的身上。为什么？因为可能到最后失望的可能性真的太大了。好，那重点在生技股这地方能不能够买，好，我觉得里面还是要仔细的来做观察。当然这个部分我们是乐观期待，如果说未来这个台湾真的能够去建构出来亚太生技医药研发产业中心的话，对台湾的生技产业是一个好事。我也认为生技股里面有不少的股票，好股票值得大家来做留意。可是有一些股票也要去注意一下，像指标股的部分，大家应该都注意到智勤这个礼拜，除了说蔡英文发表亚太生技医药研发产业中心的政策的一个利多之外，另外包括还记得上个礼拜五，这个智勤也宣布一个利多，他的癌症新药这个安德能 R 现在已经获得了美国 FDA 药物管理局的一个核准通过，可以开始来做贩售了。那新药研发获得所谓 FTA 的一个药证通过，这是一个最大的利多，对不对？可是有没有发现到一件事情，当它股价因此拉高过了前波高点，来到240的时候，第一个指标未过前高，那第二个开始出现个拉回，甚至这几天有没有发现它的 K 线组合形成一个什么，形成一个三压盘旋的形态。那什么叫三压盘旋的形态？这在技术分析当中，大家就要仔细的去了解一下这个 K 线组合背后代表的一个意义。那简单的跟大家讲，有三只乌鸦在天空飞，总是不是一个太好的事情。那像这种股票，我就会提醒投资朋友，如果它不能够迅速震荡之后拉过高点，接下来可能就要小心了。好，那除了智勤要小心，再来跟大家谈到，那接下来指数的部分，还记得之前我们提到过8478的一个支撑是大盘接下来最重要去观察的防守点。那指数现在在做一个拉回，回测8478的时候呢，可是也发现到有一些股票就已经先跌破8478的低点。举个例子，像联发科最近也是有很多的利多。像这个最近就传出来10月22号那一天传出来中国移动中国最大的一个通信商，现在呢要参股来投资联发科。那当然联发科也在马上这个在所谓的这个媒体上面澄清，这纯属媒体的臆测，并没有这件事情啊。关键在股价如果是个利多的话，应该是大涨上去。结果呢现在指数还没破8478，还在震荡而已。它的股价在这里8478的一个低点在哪里？在这个地方
这个今天一根黑棒已经先破了，甚至不止破8478的低点，指数8097的时候，它的股价在哪里？在这个地方。从这个地方8097指数再涨一波上去之后，联发科的融资在这里就大幅度增加。可是增加上来之后，你会发现股价现在也已经破了8097的低点，等于说这里去买的这些融资也全部都套牢了。那为什么有人去放这种消息？好，那放了消息之后，又是谁在卖股票？为何而卖？好，这一点也都是投资朋友在这个阶段要去思考的一个重点。好，那为什么要去思考这些重点？当然，这个地方先回到大盘指数的一个部分。那指数的部分，我会叮咛大家，目前从量的趋势来看，五日均量仍然在十日均量以下，量的趋势仍然是偏弱的。从指标来看，指数这波涨到8757高点之后，指标又未过高，然后呢？现在交叉向下高档背离讯号出来，换句话说，纯粹从技术分析来看，指数转弱的危机仍然还在。但是呢，因为背后还有一只黑手，指数的控盘大户还在继续持力，他没有办法拉过8750，但是他会拉回来撑什么？撑8478。那为什么是8478？我也提到过，在这一根红棒嘛，这根红棒在10月12号那一天。那一天有什么重要？那一天国安基金跟大家讲，还要继续在护盘，在总统大选结束之前都会继续护盘。那如果说这个地方把8478都给跌破，那不就代表市场对于国安基金护盘的一个这个利多，现在信心就会完全受到冲击。所以我说8478是一个关键点，不能破，破的话这个行情就危险更大了。好，那重点倒不是说现在去猜指数拉回来啊，8478能不能够守得住，而是现在我知道很多投顾老师都在跟你讲，拉回来就是要站在买方。其实我觉得这句话只讲对了顶多一半。为什么？因为的确有些股票拉回来是可以站在买方的，可是呢，有一些股票已经不对了。哪些股票不对？跟大家讲过很多次嘛，产业趋势向下的。业绩在下滑的，大户在出货转弱讯号出来的，这种股票你都要很小心，趁着反弹，好，我觉得有些股票弹到这里，最近有补涨上来，都要赶快跑了。好，所以说在这个地方你要去观察的重点是在哪里？是哪些股票拉高要跑，那哪些股票拉回来要买，这才是这个阶段操作的重点。那为什么一定要叮咛大家这一点？好，其实这就是我跟大家再三强调。在做股票，在看盘的时候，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什么？是你要去掌握到所谓的结构，结构的一个变化，你要看懂谁在转强，谁在转弱。转强的股票你要赶快买，转弱的股票你要知道要赶快跑，然后呢拉回来再买新的股票，再买新的转强股。举个例子来看，就讲宏达电好了。还记得去年10月份，全市场没有人在看好宏达电，因为那时候 iPhone 6登陆，非屏阵营都说压力很大的时候，就连行销长何永生都走人了。可是当时我说过宏达电怎样，有大户在进货，那第四季我也认为业绩会有一个谷底回升的机会。所以呢，当时我们推荐宏达电会员朋友买在129元以下。那后来宏达电涨上去，到了1月份，宏达电说：“专卖店今年业绩要拼倍增，甚至连外资之前是看坏宏达电啊，现在呢也都开始大幅度调高目标价，最高喊到200块的价位的时候，我也跟大家提醒，这里的宏达电我们买在129元以下，涨到160几块，利多频传。”这接下来指标未过前高，好，该怎样见好就收了，对不对？那如果没有见好就收，你会看到大盘指数虽然说，在今年上半年是一路的涨啊，宏达电是这个指数是从年初8000点又涨到10000点上去，可是宏达电呢，股价年初的时候这个地方最高涨到180块，对不对？后来呢，不但没有涨。反而怎样？从这地方就开始杀下来。反而从这个地方，更正一下，应该是从这个地方161块就开始杀下来。指数这一段期间，是上去1000点的。宏达电这段时间股价却是大跌。好，那当时我们建议会员朋友，宏达电的部分该见好就收。那转进到什么？还记得当时我们在一路看好所谓的智慧汽车的一个商机。好，那当时我们建议会员朋友什么股票？再来，各位投资朋友再看一看，这是1月份我写给会员朋友的分析日记，谈到说
智慧汽车，包括联网汽车，包括自动驾驶技术，这是2015年消费电子大展的热门焦点，以及2015年长线投资的重要机会在哪里？就在这里。好，那受惠指标股当时看好谁？看好6285的启基，看好谁？看好3552的一个同志，对不对？都提醒大家注意拉回时逢低布局的机会。结果呢？好，我们看到这今年当时宏达电160几块，我跟大家讲要见好就收，宏达电后来160几就跌下来。那我们当时看好的启基，那时候在60几块，对不对？推荐会员朋友买进。那后来涨到90几块，我也跟大家讲，重压两成，目标达阵。好，那同志当时的股价在哪里？这是当时的同志在110几块，现在呢涨上来，今天还涨停板创新高，又来到250块半的新高，对不对？所以你会发现，这段期间，如果说你没有做好结构的一个这个掌握，然后做好汰弱择强工作，你可能当时包了160几块的宏达电跌到40块，现在才弹上来80几块，还没解套哎。可是如果说你能够去掌握到结构的变化，知道要去避开宏达电了，然后呢掌握到我们所说智慧汽车的商机，启基也好，同志也好，是不是就能够去赚得到大钱？那这就是我所说，在这个阶段，其实在指数震荡整理的时候，这就是个关键的时刻，因为每次的震荡可能都是一次结构的变化，哪些在转弱，哪些在转强，你要去掌握好，你才能够掌握到未来真正赚到大钱的机会，否则指数就算真的再上去，你可能也只是赚指数赔价差嘛，对不对？那指数而这当中如果整理，你可是你掌握到强势股，像同志今年指数万点跌下来，一样能从110几涨到250块，你就不用怕啊。所以这个地方最重要的，我都会跟大家强调在结构的部分。那强势股的部分，当然我们继续锁定在新世代汽车的一个商机。你会看到，如果你能够去锁定到强势股，哈，其实这不是我现在才跟大家讲，在今年2月份的时候，啊，如果当时投资朋友有来看我的解盘，或是听我的线上演讲会，都知道，当时我们就在看好，包括像 TPMS、V2V 车间通讯系统、ADS 先进驾驶辅助系统这些的商机，对不对？那里面很多股票就是这样子来的，啊，启基。好，同志不就这样找出来一个爆发性的产业，里面有竞争力的公司，有大户进货转强讯号出来，我们来推荐给你。好，就像这波我们锁定到建林，锁定到安全气囊的需求大幅度成长，业绩开始起飞的机会，对不对？现在也涨到190几块的价位，今天大盘在跌，我们来看一下建林的股价，指数在震荡，建林还是涨个3块钱啊。好，那再来看到包括像3706的神达，对不对？除了上半年24块推荐过大家赚过这一趟之外，这次压回来也都跟大家讲买点又再度出现了，20.8块到21.2块买进。现在呢，今天大盘在跌，神达呢股价盘中创下27.25元新高，对不对？收盘指数跌，它还是在涨啊，今天创下新高，涨了3成多了，对不对？再来明泰的部分，你也会看到从14块多推荐给大家，今天大盘在跌，你有没有发现到？明泰有跌吗？没有啊，还是红的啊。所以这个部分就可以看得出来，为什么一直跟大家强调你要去掌握结构，好，包括像这一档股票。这是前两天跟大家提示，大户又在进货低档转强的绿色能源受惠股，好，太阳能，非洲最大的太阳能电厂，它盖的，好，电动车能够去提供整合上中下游解决方案，也就是它，而且呢，每年配息5到6块，逐年在递增，业绩稳定在做成长，对不对？那今天呢，大盘在拉回，跌35点，没有错，可是你看股价也大涨4.5块上去啊，这样的股票，这就是我们要的嘛。对不对？不用靠大盘，自己就敢涨。那你会发现，重点是我带会员做股票，我不是要告诉你看，你今天看到同志涨停板有多厉害哇！我们今天新的股票也大涨了4.5块，有多强？我只是要强调，那你去仔细观察，你就会发现到宪荣老师跟其他投顾老师最大不一样的地方，我们都不会像其他投顾老师那样乱枪打鸟哇！一下子买低润股，一下子买这个太阳能，一下子买这个。生技股反正涨什么都要去追啊，好，这样子乱枪打鸟能够去赚钱吗？自己去想一想。好，那我带我会员做股票绝对没有乱枪打鸟乱射飞镖，有的只是什么集中火力锁定在我所说的最有爆发力的产业里面，找出来真正有竞争力的公司。
然后呢发现到大户在进货，转强讯号出来，这样子的股票我们一档一档的推荐给大家，一档一档的要来帮助你来赚钱。就像同志找到这样的股票，找到建林这样子的股票，找到神达这样子的股票，找到明泰啊这样子的股票，要帮助你的是什么？帮助你的不是说在股市里面，哎呀，今天赚个几趴，明天赚个几毛钱，是要在股市当中帮你去从产业当中找到真正的投资机会，找到真正的好公司，让你能够来做一个大波段操作，在股市当中赚到真正的大钱。如果说投资朋友你在这里需要我们的帮忙，我们都诚心邀请你加入宪荣老师亲自带领的极品操盘团队。那现在加入还可以享有别人没有的五大服务，除了盘中指令、分析日记之外，云端书柜、技术分析电子书，从 K 线、形态、波浪一个一个把你从基础教到会。这个云端教室操盘及技术分析的课程，教你怎样去看懂大户的动作，教你怎样去看懂股价转强转弱讯号。会员影音每个礼拜还有两次实战教学，教你什么？教你最新的盘势当中有什么股票在转强，有什么股票大户在进货，让你一边赚一边还可以学，一边学一边能赚到钱，这就是我们最大的目的。如果说你认同我们的操作理念，你想要这当中掌握到这些讯息的话，都欢迎大家休息时间跟我们的服务人员来做联络。休息一下，第二阶段还有更重要的投资亮点，新世代汽车当中发现什么新股票，马上再回来。看你这么年轻，怎么就气喘吁吁的？爷爷，你怎么都不会喘？除了运动，我也定期做体适能检测。体适能检测？你看，全国各县市都设有体适能检测站，提供民众检测。项目包括肌力、肌耐力、心肺耐力等多项检测，还有英法族专属检测项目哦。这里的教练亲切又专业，那我也要定期来检测。运动九九，健康九九，教育部体育署关心您。成通投顾极品操盘团队由高老师亲自带领，专业用心重诚信，提供给您最用心的解盘分析，最前瞻的产业观点。洽询热线02-2752-5868，2752-5868。成通投顾高老师极品操盘团队入会专线02-2752-5868，02-2752-5868。限时来电入会，让您轻松享有最专业的操盘服务。成通投顾三大保证：第一，保证正派经营，绝不和公司派大股东主力作手，勾结坑杀散户；第二，保证诚信为本，以绩效诚信为公司营运主轴；第三，保证带进一定带出，精选持股，持股集中，保证带进一定带出，精准的分析，稳健获利，无往不利，让您成为股市中的常胜军。陈通投顾值得托付。02-2752-5868。恢复家园时，请穿雨鞋、戴手套，先做好自我保护。冰箱解冻过久的食物请丢弃。水要煮沸，食物要煮熟。积水一周就会生蚊子，废弃容器要尽速清除。多一分警觉，多一分自我保护。大家好，欢迎回到第二阶段的节目现场。好，那指数的部分当然在这里会提醒大家，短线上还是要去注意说，技术面有转弱的一个风险，那风险意识在这个地方还是要有，所以呢一定要去做好太弱则强的工作。有些股票产业趋势不对，我都会提醒大家，你不要把资金这个执着在里面啊，不然就算行情再涨上去，你赚不到钱有用吗？就像还记得今年上半年我一直提醒大家要小心什么面板产业，这里来看的话是一个弱势的一个这个状况。那当时都提醒大家友达啊，那里股价不叫做底部哦，这个地方反而要小心，接下来还会再转弱。那友达这波从17块左右跌到8块钱腰斩下来之后，你说已经很便宜了，你去买
结果呢，大盘指数涨了1000多点，对不对？你手上都抱着友达，到现在一样赚不到钱啊。所以我会跟大家强调，这地方最重要的不是去猜指数，而是要去做好太弱则强的工作。有些产业趋势向下，业绩在衰退啊，这个技术面有大户在出货，转弱讯号出来的股票，我都会叮咛大家该卖就要卖。那如果你不知道你的股票是不是该卖，我都会欢迎大家来找我，让我来亲自帮你好好来做一个诊断。好，那接下来我们来锁定真正能够在股市当中帮你赚到大钱的机会在哪里。永远要记得，股价能够去大波段倍数上涨的关键是什么？好，是要有杀手级新产品的商机来带动它的业绩大幅度成长。那就像这当中，我们就举今年我们所说的新世代汽车的一个商机。好，还记得年初跟大家谈到的同志，今年啊，这当中从110几块大涨到250块半，今天又攻到涨停。那今天它为什么会涨停板？来看到这当中，财报公布出来了，前三季的获利啊，就赚赢了去年一整年，业绩是大幅度成长，对不对？所以你会发现到一个有爆发性的产业，里面有竞争力的公司，股价就是可以这样子，可以怎样大幅度的往上来做一个上涨，因为业绩在大幅度成长，本利比不变，那股价是不是就会越来越高越来越高？这就是我们要找的股票嘛，对不对？那接下来我会跟他谈到这个部分，我们还是继续锁定在新时代汽车的商机，尤其在节能电动车的部分。新埔的董事长都跟大家讲哈，科技产业下一个具备庞大产值的明星应用是什么？就是电动车。那电动车也会是台湾未来可以做大营收的新兴产品，所以一定要全力发展。你看到新埔要全力发展，不对，看到鸿海要全力发展，看到苹果 Apple 要全力发展，那我问你，你还在这里观望吗？对不对？当然我不是叫你说啊，你去设一家公司来做电动车，我们没有那个能力啦。可是我们就可以去找谁有那个能力在生产电动车的。举个例子，有一档股票我没有推荐，可是它最近股价你会发现到从这个2个月以前9块钱多啊，涨到最近60块半，涨了超过5倍的幅度。为什么能涨？它叫4529的长尾。那这家公司啊，也就是在上个月法兰克福车展当中推出来的，台湾这个当中第一台所谓的电动概念车而已。那股价就这样涨了5倍的幅度。当然，我没有推荐，是因为我认为说它太投机了一些啊，这个还没有正式的业绩啊，股价就这样飙涨上去。可是有一些有业绩的，我认为大家就不要放过。像这是我们最近提到，它电动车的部分能够垂直整合上中下游，提出解决方案。电厂的这个太阳能的部分，能够去新建全非洲最大的核能这个所谓的太阳能电厂。这样的公司业绩是稳定在做成长，每年配息5到6块，逐年在递增。我们当然就要把握嘛，对不对？前两天买进，今天已经又大涨4块半上来。好，那再来看到包括了啊，这是我们最新发现到另外一档啊，新世代汽车的商机，前三季的营收年增率也接近50%左右，大幅度成长。那电动车电池材料是它非常重要的一个新兴产品，现在出货量也已经突破了经济规模，就是以前有在做，但是经济规模不够，所以呢还没办法赚钱。今年开始突破经济规模之后，也开始怎样？这个部门已经开始转亏为盈。那这代表什么啊？当然是代表一个重大的转机已经开始来做出现，而股价也发现到之前在做跌跌跌跌，这是周线图。现在呢，在低档有大户重新在做进货的动作，慢慢的转强讯号出来，这样的股票，我都认为值得大家好好来做把握。如果说投资朋友你错过了之前的同志，好，错过了建林，好，错过了神达，很多股票都已经一个一个上来，对不对？记得。好，你不要说，哎呀，早知道就全力买进，千金难买早知道，人生没有后悔药，不想要事后才留下后悔，就要当下下定决心。任何事都是从一个决心、一粒种子开始。今天能够播下希望的种子，明天就可以享受快乐的果实。如果说你错过了之前的一个这个同志、建林这些好股票，因为你过去没有播种。现在就要赶快来播新的种子，明天才能享受快乐的果实。想把握的投资朋友，欢迎大家加入宪荣老师亲自带领的极品操盘团队。现在加入还可以享有别人没有的5大服务：盘中指令、分析日志之外，云端书柜、云端教室、会员影音，让你能够一边学一边赚，让你有机会成为操盘高手。想把握的投资朋友，欢迎跟我们的服务人员来做联络。祝大家投资顺利，我们明天见。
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